代杨真辉题写的原句，到此地莫言饮酒，意思就是到了这个地方你就不要说你会饮酒，因为你台北最会饮酒，你是喝他不过的，所以你不要说你喝酒很嗲，你登这个楼你就不要再说你还要会写诗，因为你台北就是诗仙，就是最会写诗的神仙，你是超不过他的。登此楼何敢题诗，就是这个意思。唐代的诗人李白，他非常喜欢饮酒，酒量很大，他喝了还要写诗，必须饮酒，就有所谓李白太白，李白斗酒诗百篇的传说。你看他都喝得已经有点醉了，下面还摆了两坛酒，有一坛酒已经达到了，他都还不晓得，他都还在喝，他举杯邀明月，邀请月亮下来跟他喝酒，也就是他醉态浓中还在举杯邀请明月，天上的月亮来下来和他一起喝酒。